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阿潘。今天要开箱的是 WCF 海贼王文斯莫克家族这一套，在市面上不是很常看到，阿潘买的价格应该算是蛮便宜的。里面都是杰尔玛66战队的主要成员。首先第一位是文斯莫克家族的长女雷九，她是香吉士的姐姐，拥有抗毒的体质，可以用剧毒攻击对手。再来是文斯莫克家族的长男伊治，拥有可以使用火的能力。第三位是文斯莫克家族的次子尼治，拥有可以使用电的能力。第四位是鲁夫海贼团的厨师香吉士，他跟姐姐雷九一样，是5个姐弟当中保有情感的成员之一。第5位是文斯莫克家族的四男，也是香吉士的弟弟永志，他拥有强大的怪力。最后一位是杰尔玛王国的国王，同时也是香吉士的父亲茄治，长期都以武力镇压统治着北海。文斯莫克家族我买的是代理版，全新未拆。影片最后我会附上购买的时间点及价格，还有整体的性价比跟大家分享。那我们就开始进行吧。